刚才开船的时候，机器也有点移升，然后就去找师傅修一下。这个发动机有点出了些故障嘛，然后去找一下师傅修一下。因为刚才开船的时候就听到这个声音有点怪了，有点怕还在海中央回不来，还好算幸运的能回得来。然后现在就去给师傅调一下吧。开着一会儿就能出现个声音出来，看一听这声音就跟平时不一样了，看到吧？这下边的声音。现在就到码头了，然后把机器卸下来嘛，让师傅瞧一瞧，看它病在哪里啊？机器的话就这样。所以现在弄好了，就叫师傅过来帮忙弄一下呗。来跟着。哇，個切菇啊，點解就切菇隔離就冇聲呀？好吧。呢個。好，你睇跌個後頭跌個。哦，呢個就，哦，咁你呢個。聽這樣嘛？哦，呢。每個人有正小聲。那个声音啊，你们听得都怕。哦咯，就是我家晒来，我家都个把热个泡我个，看出来做乜鬼？等我个福报。这龙眼有一个哦。好呀你。咁冇佢聲音到咗啦。冇佢聲唔使到咗啦啊。呢個頂塔你冇咩事。等下我聽。都沒問題啊。都沒問題。啊，送了啊，還有個。當邊啊，拖單邊啊，都解就啲聲就出來。是嗌啊，唔是得咱就感覺真係就嗌家你側去啊。因為在到地高去鬆啊，第時啊咁樣就冇咩做。點啊？哦，這個點啊？好啊。你看到你我試下先生我有冇辦法？哦。哦。簡直整啦！我教你聽下。要大膽喜歡呢。然后师傅刚才检查了一下，就感觉是最下面的螺旋桨问题嘛，然后咱们就装好再走吧，走到不能动的就把下边的全部放掉了，一整套全部放掉。现在就
继续再弄吧，能开就开吧。好，现在回去了，回去。然后师傅说这可能是最下边的问题，螺旋桨问题。然后我就考虑了，这下边的也是有点老旧了，就打算接下来坏的话就把一整套换了，全部换新的，得好几千块吧，可能得1、2千块。然后呢，视频就这样了，我们要回去了，喜欢的关注一下，我们下次见了，拜拜。